来关心的是新北市长朱立伦，昨天晚间在三重市立体育场呢，来举行了造势晚会，而符合朱立伦竞选以来这一贯的温馨气氛，全场没有。 此起彼落的高喊动算的激情，而是以温馨的状况来塑造新北市是一个家的温馨气味。 伴着歌声，大人们哼唱，小朋友手牵手，随着旋律摇摆，没有隔阂，就像是一家人。 不同于一般选举场合，新北市长朱立伦晚间在三重的造势晚会，维持他一贯的竞选主轴，要将新北市打造成一个适合逐梦的地方。即使是他唱台后的演说，只见他穿着轻便西装，戴着耳机，诉说着他的市政蓝图。背后大荧幕恰如其分地播放他与老人同乐画面，让人忍不住随着他的语调，在心中也有了家的画面。 所有的概念很意象，幸福的感觉巧妙的蔓延。马路的另一头，对手阵营也举办造势晚会，走的是传统路线，有大咖的政治明星站台助讲，支持者声嘶力竭，挥旗呐喊。而朱立伦刻意淡化政治色彩，两个小时的晚会没有震耳欲聋的激情，更多的是弥漫空气中满满的幸福的能量。记者新北市综合报道。